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健康一帖。在正式开始之前，请您先帮我一个小忙。如果您关心自己的身体健康，也希望家人天天都能活得自在、神清气爽，请帮我们按个赞，或在留言区打上健康满分。这不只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，也能让更多人看到这些实用的健康知识。今天我们要聊的主题，相信几乎每个人都会感兴趣：喝茶、喝水还是喝咖啡，哪一种对身体最好？早上起床时，你会先倒一杯温开水，还是泡一壶茶？下午犯困时，又该来杯咖啡提神，还是喝茶续命？别以为这只是生活习惯的小差异。最近一项针对1万多人的大型研究，揭开了这3种饮品背后的健康秘密。结果出乎意料，原来大家心中认定最健康的那个选择，未必是冠军。那么究竟谁才是真正的健康首选？我们今天就从最基本也是最容易被忽略的水开始说起。水被称作生命之源，人体有60%以上是水分，没有水就没有生命。多喝水几乎是每个人都听过的健康建议，但你知道吗？将近90%的人其实喝错水。很多人是渴了才狂灌水，有的人爱喝冰水觉得刺激，还有人为了补足水分，一口气喝下一大瓶。这些看似无害的小习惯，其实都可能在不知不觉中伤害身体。正确的喝水方法其实有诀窍。首先，成年人每天至少要摄取1500到1700毫升的水，也就是大约8大杯，才能维持身体基本运作。特别是年长者，因为口渴感降低，代谢变慢，更要主动补水，别等到口干才喝。再来，喝水要慢，每次100到150毫升，小口分次喝，让身体有时间吸收，别牛饮豪饮，一次灌太多，不但吸收不了，还容易肿胀或负担肾脏。水温也很重要，太冰会刺激肠胃和血管，太烫又可能灼伤食道黏膜。大约40度左右的温开水最安全、最护胃。很多长辈爱喝温水，不只是习惯，而是身体智慧的反应。长期喝对的水，对健康的好处非常多。它能促进新陈代谢，让血液循环顺畅，还能稀释血液粘稠度，降低心肌梗塞与中风风险。早晨起床后，先来一杯温水，能唤醒肠胃蠕动，帮助排便，也能补回夜间流失的水分。长期维持这个习惯，皮肤会变得更水润，甚至有研究发现，代谢变好后，脸上的色斑也会慢慢淡化。再举个例子，台中有位退休老师林伯伯，10多年来天天记录自己的饮水量，坚持每天8杯水，结果他的尿酸值稳定，没得过痛风。反观邻居老师因为痛风发作跑医院，医师说这就是补水到位的结果，尿液被稀释，结晶就不容易形成结石。水看似平凡，却是身体各器官运作的润滑剂。有人说水是最便宜的解毒药，发烧、感冒甚至疲倦的时候，多喝水都能帮助身体排毒、恢复能量。不过这里要特别提醒，喝水也不能乱来。有些人听说多喝水能排毒，就短时间灌进大量水分，结果不但没排出毒，反而可能造成水中毒，或让肾脏超出负荷。正确的方式是少量多次，均匀分布，一天中早中晚都要主动补水，别等口渴才喝。尤其要记得2杯救命水。第一杯是早晨起床后的那一大杯温水，能唤醒循环、润肠排毒。第2杯是睡前半杯温水，能降低血液粘稠度，减少夜间血栓的风险。不过半夜频尿会影响睡眠，睡前半杯就好，别超量。还有些人喜欢用饮料或果汁代替白开水，这样反而容易摄入过多糖分或添加物，长期下来会让肾脏、胰脏更吃力。最简单的原则就是，白开水永远是最干净、最安全的选择。我们常说喝水无敌，但真正健康的是会喝水，每天固定时间、固定量、固定温度的补充水分，这才是养生的基本功。当你每天都做到，身体会回馈你更稳定的血压、更轻松的代谢，甚至更好的睡眠品质。所以别小看一杯水，它或许没有味道，却能决定你身体的平衡与长寿。从今天开始，请你提醒自己，别等渴了才喝，也别迷信冰水或花式饮品，让温开水回到你生活的中心。这就是最自然也最经济的健康秘诀。接下来我们要聊聊另一个养生界的主角——茶。中国人喝茶的历史超过1000年，
古人说宁可一日无食，不可一日无茶，可见茶在我们生活中的地位。有人说茶是不花钱的保健品，因为它看似普通，却藏着一整套养生学问。茶叶里最珍贵的成分是茶多酚与儿茶素，这些天然抗氧化物能清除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同时帮助维持血管弹性，稳定血压与血脂。许多研究发现，长期喝茶的人罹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比不喝茶的人低。茶还能提神醒脑。茶里的咖啡因虽然比咖啡少，但作用更温和。很多人下午来杯红茶或乌龙茶，精神一振又不会失眠，比起含糖饮料健康得多。另外，茶还有杀菌与促进消化的效果。饭后喝杯淡茶能帮助分解油脂，缓解肠胃的负担。绿茶中的儿茶素能抑制口腔和肠道里的坏菌，保持口气清新，也有助于维持肠道菌相平衡。不过喝茶也要讲究方式，有些人一早空腹就灌一大杯浓茶，结果胃酸过多，胃痛难耐。茶里的单宁酸和咖啡因会刺激胃酸分泌，长期空腹喝容易伤胃。最合适的时机是饭后30分钟到1小时之间，这时茶能帮助消化，又不影响营养吸收。还有一点，茶汤别太浓，别太烫。有些人把茶叶泡一整天，一壶接壶地蓄水，结果茶里咖啡因和乳酸浓度过高，反而让人心悸、肠胃不舒服。茶汤只要温热适口就好，大约60度左右最安全。太烫的茶长期入口会损伤食道黏膜，增加食道癌的风险。茶叶种类众多，挑选时可以依体质而定。怕冷的人适合红茶或普洱熟茶，性温能暖身，容易上火、口干舌燥的人可以选菊花茶或绿茶降火。想帮助油脂代谢、维持体重的人，乌龙茶是很好的选择。每天1到2杯淡茶就能兼顾提神与养生，在临床上也有许多实例。像嘉义有位70多岁的张阿姨，每天上午都习惯泡1壶淡绿茶，慢慢啜饮。她说这习惯一开始只是为了解腻，没想到后来血压、血脂都变得很稳定。医师检查发现她的血管弹性比同龄人好，这与长期摄取茶多酚有关。茶的确是好东西，但正确的时间与浓度才决定它是药还是毒。记住3个原则：不空腹、不久泡、不过热，这样喝茶才能真正养生。接着我们要谈谈咖啡。对许多人而言，咖啡是每天早晨的第一口幸福。一杯香气四溢的黑咖啡能让人立刻清醒，进入工作状态。但也有人担心咖啡是不是会升高血压、伤胃或干扰睡眠。其实近年的研究显示，只要摄取量控制得宜，咖啡反而有不少健康益处。咖啡里含有多酚类抗氧化物质与绿原酸，能对抗自由基，减少细胞损伤，也能促进代谢，帮助脂肪分解。因此，许多运动员在运动前会喝1小杯黑咖啡，让脂肪燃烧效率更高。更有趣的是，经常喝咖啡的人在流行病学研究中，第2型糖尿病与帕金森氏症的发生率较低，部分癌症风险也有下降趋势。适量咖啡还能促进多巴胺分泌，让人情绪稳定，专注力更高。当然，关键在适量。一般成人每日咖啡因摄取不宜超过300毫克，大约是2到3杯中杯美式的量。喝太多容易出现心悸、手抖、焦虑、失眠。下午3点后最好不要再喝，以免干扰夜间睡眠。同时，也别把咖啡当成甜点饮料。很多人一边喝拿铁一边吃蛋糕、甜甜圈，结果糖分与脂肪摄取爆表。咖啡最健康的喝法是选择黑咖啡，或只加一点牛奶、少糖、少奶精。还有一个细节常被忽略，冲泡方式，像法式绿鸭壶或土耳其煮法，因为没有滤纸，会让咖啡豆油脂直接进入杯中，其中的咖啡醇可能提升坏胆固醇。如果担心血脂，建议改用滤纸滴漏法，能滤去大部分油脂，更健康。咖啡对不同年龄层的影响也不一样，年轻人代谢快，可以适度喝来提神；中年人应酬多、压力大，可以早上喝，下午减量；而长辈代谢慢，对刺激敏感，就该以白开水或淡茶为主，咖啡仅做点缀。那么综合来看，茶水、咖啡3者之中，谁最健康？有研究针对上万人进行长期追踪，发现喝茶族群的整体健康指标略高，尤其在血脂、血管弹性与肠胃功能方面表现最佳。不过差距并不大，白开水组位居第2，咖啡组紧跟在后。
三者的分数相差不到5%。换句话说，它们各有优点，也各有注意事项。喝茶最护血管，喝水最稳血压。咖啡最能提神燃脂，没有绝对的第一名。最重要的是找到适合自己的比例与时机。营养师常建议一个简单口诀：早水午茶，下午咖啡。清晨一杯温开水，唤醒代谢；上午一壶淡茶，提神又养心；下午一杯小咖啡，让精神维持饱满；晚上再回到白水，让身体放松，好眠。这样的节奏，不仅顺着生理时钟，也把3种饮品的好处都用在对的时间。不同体质也可以微调。胃弱的人，茶与咖啡都要淡一点；容易失眠的人，下午后就别喝含咖啡因饮品。尿酸高或有肾结石倾向的朋友，则应多补白水，少碰浓茶咖啡。健康不是比谁喝什么，而是比谁喝。学会因人而异，因时而异，才能真正让茶水咖啡成为健康的3位一体。当你了解这些原则后，再也不用纠结该选哪一杯最好的答案。其实是都喝，但要喝得聪明。白开水打底，茶与咖啡作为补充，掌握节奏与分寸，它们就能一起成为你每天的健康帮手。所以现在请你看看手边的杯子，不论装着什么，请为自己的健康举杯。从今天开始，让喝对水、喝对茶、喝对咖啡成为你生活的小习惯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实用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，并分享给家人朋友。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，你最爱哪一杯茶、水还是咖啡？愿你每天都喝得健康，喝得快乐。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